我现在所在安徽淮北的一个勘探取气的工地现场啊，我身后这台是我们的新号2200型钻机，但是因为原因只能喷成1200。然后这台早时干了80米当然这80米大部分是土层和碎岩层现在正在下套管。这台钻机的配置呢潍柴250千瓦，340匹马力的柴油机，然后双联川崎齿轮泵是2个齿轮泵加4联齿轮泵。然后标配大象250的泥浆泵，看一下动力头系统变速箱185转到1000转转速覆盖的一个变速箱，手动2档可调节的动力头最大扭矩可达33吨然后因为我们1500型机上机器全部标配是双夹持器，可以有一个自动停挡杆的功能，但是因为老板的需求，他个人没选择要。然后这台钻机塔高加副塔架总高9.6米，一次性可提6笔钻杆，宽2.2米，长4米，高9.6米，总质量来到了一个13吨。我是山东新号钻机小白，小白钻机只到好钻机。